接下来我们要演出来自于我们非常非常喜欢的一部 MV 作品的歌曲，它是守夜人第一波主打歌，然后叫做《间谍的名字》。然后那个时候一直想不想分享一下我们连拍26小时的 MV 的这个非常，因为我们去了很多场景，然后那个时候从下午就开始，然后就跑了很多就是台北可能那种各个老旧的地方，然后发现很有创意，在各个地方就加了灯。然后这个 MV 是在讲我们是一群偷光的人，然后在每个地方我们都把这些光偷走，然后藏在我们的秘密基地里面，所以就是在城市里面的高楼大厦，那些光也都会被我们偷走。然后很好玩，我自己觉得是射箭，我那时候还站在就是大马路上射箭吧，我还把箭射断。MV 的中间有一个那个，对，射箭的头发还飞起来，对，觉得好帅气。大家可以去点阅一下这个 MV， 真的大家做得很认真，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各式各样的地方。对，那我们就带来这首《间谍的名字》。